为了清凉一下，皇帝们有多精。唐朝时杨贵妃很怕热，唐玄宗就为她打造了间空调房。爱妃，让你见识下大风车的威力。爱妃，还慢一步。哎呀，好凉啊。宋朝时宋徽宗最爱吃冰饮，嘻嘻，白可以日不上，冰不可以苗不迟。皇上，奴才又给您准备了冰雪冷原子、雪泡豆水、乳糖真雪香、花银金菊团、雪泡梅花酒，还有您爱吃的冰酪，都端上来，朕要一步到位。不趁齐了，朕还能再吃两碗。